病毒全球肆虐，大陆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17省31个城市都出现疫情了，中高风险地区增加到234个。大陆流行病学专家就提出警告， Delta 病毒是空前强大的，因为是气溶胶传播，悬浮在空中，就算你戴着口罩还是可能会感染。水灾才过，疫情又来。河南半个月来出现超过160名本土确诊，当地多个城镇封锁，展开核酸大筛查。有人竟因为嘴巴张太大，导致下巴脱臼。好在现场医生施救，30秒搞定。Delta 病毒全球肆虐，大陆从7月20号南京首现后，不到一个月的时间，已有17省31个城市出现疫情，中高风险地区增加到234个。大陆流行病学专家曾光提出警告。Delta 病毒空前强大，因为是气溶胶传播，就算戴着口罩还是可能感染。因为气溶胶它是悬浮在空中的，飞沫是10秒钟落地，非常短短的接触，甚至你戴口罩都能被感染。除了传染能力变强，潜伏期也变短，让传播速度加快，从1周的1到2代现在可能3、4代。过往的防疫经验恐怕不适用，1公尺社交距离要拉长到2公尺，外科口罩最好改戴双层或 N95， 机场工作人员甚至要戴护目镜穿隔离衣，以免被感染。不过台湾专家认为，气溶胶并非主要传播途径，一般口罩就有防护力，它不是主要的传染途。我们呼吸里面出来的一个小粒子，大部分是比气溶胶还要大的，也就是我们普通讲的一个飞沫。而大陆专家还提醒， Delta 有免疫逃逸的状况，意味着接种疫苗也可能遭到感染，若施打第3剂，就能大大加强免疫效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